开始。一个慢动作
动作，右手左手慢动作重播，用这首歌给你快乐，你有没有爱上我？跟着我鼻子眼睛动一动耳朵，装扮耍帅换不停风格，青春有再多未知的猜测，成长的烦恼算什么？长大多好，有些事情却只能想象，想说就说，想做就做，为了明天给自己鼓掌。这世界太亮，以为自信才能把我照亮，这舞台中央有我才闪亮，有我才能发着光。右手一个慢动作，右手左手慢动作重播，哦，这首歌给你快乐，你有没有爱上我？跟着我鼻子眼睛动一动耳朵，装扮耍帅换不停风格，青春有太多未知的猜测，成长的烦恼算什么？向明天对不起，向前冲不客气，一路有你，充满斗志，无限动力。男子汉有什么输不起？正在修炼成功的秘籍。跟着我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右手左手慢动作重播，我这首歌给你快乐，你有没有爱上我？跟着我鼻子眼睛动一动耳朵，装扮耍帅换不停风格，青春有太多未知的猜测，成长的烦恼算什么？照亮，喧嚣一人热吗？那就起
宙都蔓延到传说中魔法的城堡，守护每个微笑，发动结界让憧憬都快快长高。在另外的小路口不想漫步，我和漫天的元素成了下半部，不回来的深处哦，要去跳着舞手，你的心情要对全世界宣布，真正的公主，其实的礼物和彼岸都盛开的王子和公主，黄昏的帷幕等待着加入，魔法城堡一而坚固，童话中魔法的城堡有梦幻的味道，肆意的魔力全宇宙都蔓延到传说中魔法的城堡，守护每个微笑，发动结界让憧憬都快快长高，你就是魔法的城堡，心跳动得刚好，打开任意门接受我们的需要，你心中魔法的城堡已坚固而可靠，最后别忘掉时刻要微笑嘴角，TFBOYS。 大家好，我是 TFBOYS 王俊凯。大家好，我是 TFBOYS 王源。大家好，我是 TFBOYS 易烊千玺。欢迎你们今天来到 TFBOYS 十年之约演唱会。你们的热情在哪里？非常感谢大家今天晚上能够来到西安陪我们一起共度这样一个非常有纪念意义的一天。那在西安这个地方，说实话白天真的非常的热，但是没关系，我们要在这里用我们的热情盖过今天的温度。希望今天每个人呢也可以享受我们整场的一个表演，一个舞台，我们呢一起去点燃这个夏天。这是我们第一次来到西安看演唱会，当然呢可能对于大部分人来说也是第一次来到西安看演唱会，所以不论你们是长途还是短途都辛苦了，感谢你们的到来。在这十年里面，像这样的奔赴有很多很多，你们的陪伴也一直是我们这十年里面最好的礼物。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出来，其实今天的舞台有一点像一个展开的礼物盒子，我们也希望把今天的舞台作为一个礼物送给大家。今天晚上我们也准备了很多特别的表演，希望可以用你们的热情和我们一起在2023年的8月6号创造一次全新的回忆。在这个夏天，比这个夏天的温度更加炙热的是你。虽然每一次见面的城市不同，但是想见的人是你。这十年来陪着我们三个一路成长的也是你。节奏，一个人在银河里游。
一个人过有些难，没想过我提醒过，是种快乐但要享受点什么。玫瑰也遇见了微笑的狐狸，也随后了就没有停下过，一直在往前走，现在想停了和走。谁在做一个看来傻傻的梦，谁的心事也是被你算的，谁也在寻找某个小小的宇宙，谁也会在这个世界有些执着，谁的苦涩想也没人懂，谁才会是我想守护的小宇宙。是你是你一定是你，是你是你真的是你，是你是你如果是你，让我看到让我遇到你。你说的心动到底是什么，他们说的心痛那又是什么 love up up， 什么是 love up up。是什么我还没有梦过，你说心话是什么，我还不想再白你的菜，是不是留下心事不想开的很痛快和精彩。你的温柔也遇见了闪闪玻璃鞋，也邂逅了却没有停下过，一直在往前走，尝试直到有谁懂。谁也在寻找某个小小的宇宙，谁也会在这个世界有些失重，谁的苦涩想也没人懂，谁才会是我想守护的小宇宙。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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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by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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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by。 你还在哪里漂流，在哪个路口，我听的这一首歌你有没有听过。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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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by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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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by。 我努力在天空是个比较美丽的烟火，你的眼里会不会有花火在闪烁。谁也在做一个可笑笑的梦，谁的笑声也是微微松动，谁也在寻找某个小小的宇宙，谁也会在这个世界有些失重，谁的胡思乱想也没人懂，谁才会是我想守护的小宇宙。你是你一定是你，是你是你真的是你，是你是你如果是你，让我看到让我遇到你。以及所有优酷视频线上正在观看直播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今晚的主持人蓝宇，大家晚上好。很高兴能够来到西安，和大家来共同见证 TFBOYS 十年之约演唱会的精彩发生。我要问问现场的每一位，今天晚上你们快乐吗？本场演唱会是由劲爽好喝热爱全开的百事可乐独家冠名播出，由30年销量领先的南孚电池赞助播出。今天晚上呢，我们演唱会的主题就是十年之约，也正如百事可乐十年热爱全开，用劲爽点燃青春。来，让我们全场再次的欢迎他们三位。你们好。我也是第一次来到你们音乐的舞台之上，真的是太燃了。那我们相信在场的每一位都还记得，在2013年的8月6号，那是 TFBOYS 出道的日子，而今天迎来了十年之约。我想问问你们，他们是不是守约的人？站在十年之约的舞台上，我相信三位的内心都有很多的感触，那也来和大家说一说吧。我们先请小凯。
我觉得最要说的其实就是感谢吧，就感谢大家这一路走来的陪伴与支持。因为十年说实话是一个不短，但是也不是特别长的一个时光，但是我们今天站在这里，就相当于我们把这个约定变成了现实，所以这件事情我们还有你们都非常的酷，都非常的酷，对不对？对。然后首先其实我还是想说大家辛苦了，感谢你们每一位的到来。然后想说的是，这十年我们彼此见证，彼此陪伴，彼此都成为了更好的人，那我确信这就是最好的时光。感谢这十年，也感谢你们。谢谢十年，谢谢你们。千玺，今天看到大家特别特别的开心，然后谢谢你们一直以来的陪伴，让十年这么难忘，让今天也如此难忘。今晚一定是一个特别的夜晚，因为今天的舞台之上不仅有精彩，有热爱，还有发生在西安的这场奔赴和告白。其实对于三位来说呢，都不是第一次来到西安了，故地重游，我相信每个人的心中都对西安有不同的印象。小凯，你心目当中的西安是一座什么样的城市呢？西安对于我来说，其实就是一个很有文化，很有文化，然后很有一些古历史的一个古都。对，那像我们都知道的，有一些兵马俑啊，还有一些古城墙，都是非常有名的一些古迹嘛。那这次来到西安，除了这些呢，还体验了当地一些有特色的面食。对，包括我们其实前天过来的时候，也去参观了一些这个城市的一些非常有文化有历史的一个博物馆。对，所以非常震撼，对于我来说非常震撼，而且还打卡了西安的面食，是吧？对对对对对。接下来的时间当中，你们要不要也去打卡一下呢？那王源和西安有什么样特别的缘分吗？对，说到这儿确实是有缘分。因为我的祖籍其实是陕西，对，所以这次来到西安会莫名的有一些亲切感。那这一次我觉得在印象里还很深刻的就是这里的地名，比如说有东西南北门，对，有叫门的地名，那就分别对应了四个城墙的正门，那还有像朱雀门、朝阳门等等。我觉得这也正是西安作为一个千年古都所体现出来的历史底蕴和磅礴的正气。是的，那么接下来还要去西安的各个城门来一一打卡。是的，会的，会的。千玺，你对西安是什么样的印象？首先因为美食，然后我就非常非常喜欢西安。以前跟朋友来玩也会选择西安，就比如说我们前两天去那个古城墙拍摄，今天古城墙我们其实也是去玩过。那这一次是第一次因为演唱会在西安办，所以心境是很不一样的。希望我们都能够记住今晚，让今晚像西安的夜景一样璀璨。一定会的，我们相信今天晚上 TFBOYS 会和台下的你们共同留下一份专属于西安的回忆。那么接下来呢，我们的舞台上还将精彩继续。我要问问现场所有的朋友们，你们准备好了吗？好，那么接下来呢，就让我们再次把舞台交给 TFBOYS， 有请。
忽然的出现，在街角的咖啡店，我会带着笑脸挥手寒暄，和你坐着聊聊天。我多么想和你见一面，看看你最近改变，不再去说从前，只是寒暄，对你说一句，只是说一句，好久不见。小狗，奇怪你总是占有，总是幻想路上常常黑发，带你走吧。游戏就战斗天亮，黑眼圈就起金黄，熬夜太可怕，快洗洗睡吧。日出在你身后，吓得样子很丑，爱耍帅也没用，只想太丑，自恋过头。每次我麦当还能走出门口，还不是我在身后。真心话太冒险，可是你在我的眼前不用表演，想笑就笑吧，有时没底线，在女生面前有点颜面。真心话太冒险，反正缺点有点露脸你都看见，高兴着我们秀，翻脸着我们斗，但有你懂我这一点就足够。就眉头假装不再想着什么都也不说，五六七八又到年了，睡觉爱抱着小熊，吃饭爱家族总统，除了家人也就我人生一半。
别以为你没有，有自睡自太丑，不忍心抱长心，口水直流，抬手再走，手机的全部你的姿态太多，没存你心还不够，真心话太冒险，可是你在我的眼前不用表演，想笑就笑吧，又是没底线，在女神面前有点掩面，真心话太冒险，反正缺点有点露脸你都看见，都牵着我的手，翻脸着我的狗，但有你懂我这一点就足够，就把真心话当作筹码，石头剪刀布我被坑一把，喊你又说话，会承认你不是脾气太差，我话太冒险，可是你在我的眼前不用表演，想笑就笑吧，又是没底线，在女生面前留点颜面，真心话太冒险，反正缺点有点露脸你都看见，都牵着我的手，翻脸着我的狗，但有你懂我这一点就足够，小小的年纪还不懂什么是爱，却被你甜甜的笑给打败，你眨着大大的眼睛，哦那么可爱，说话的手我拿耳白，每天上课下课都会有你的陪伴，每一秒内容我都很喜欢，解不开的几何图案和霓虹的脸，到底有多少个答案，我只想给你宠爱，这算不算不算爱，我爱搞不明白，快乐的是想跟你分享，难过想给你肩膀，第一次为一个人紧张，我好想对你宠爱，才短短几个礼拜，心情坏因为你不在，有一道光暖暖的洒下来，忍不住的小期待，因为爱，小小的年纪还不懂什么是爱，却被你甜甜的笑给打败，你眨着大大的眼睛，哦那么可爱，好想把你装进口袋，准备打算留到十年以后再跟你说，给你买最大的房子，最酷的汽车，走遍世界每个角落，我只想给你宠爱，这算不算不算爱，我还搞不明白，快乐的是想跟你分享，但我想给你肩膀，第一次为一个人紧张，想对你宠爱，才短短几个礼拜，心情坏因为你不在，有一道光暖暖的洒下来，忍不住的小期待，因为爱，就这样看着你脸红红的呼吸，在我们的心里，你就是我的迪士尼， 1 2 3 go， 这不只是我的手，你不要走，等一等候，等我来牵你的手，究竟是不是爱，
到底是不是爱我是多么多满多痛都闹得不够、oh、我想这就是爱明明这就是爱我听你看你笑你要你开心没够我只想给你给你宠爱这算不算不算爱我还搞不明白快乐的事想跟你分享难过想给你肩膀第一次为一个人紧张我好想对你对你宠爱才短短这个礼拜心情坏因为你不在有一道光暖暖的洒下来忍不住的小期待相信你已经长大了已经比我懂得更多了也更成熟了你也应该还在坚持自己的梦想吧十年后的你是什么样的呢不过相信你也还在做自己吧遇到挫折的你有没有奋斗冲过去呢你坚持下去了吗未来的自己是什么样的我认为这是一个没有答案的问题不过我相信未来的王俊凯会不忘初心会越来越好会越来越强大现在的时间是2023年的8月6日不知不觉已经到了第十年不知道现在的我是否让当初的你觉得足够强大成长是一件无影无形的事情我没有每一年去思考自己都有些什么样改变的习惯也没有要赋予当下正在做的事一些特别的意义但我每一件事情都会奋力向前尽自己所能做到最好这是你教我的我要对你说一句感谢这十年开过演唱会拍过电影也做过很多有意思有意义的事情我不知道这算不算越来越好但我答应你我会一直坚持做自己这一路上也发生了许许多多的事情有美好的也有不那么美好的希望我有不负你的期待好好的再往前走也许是因为我不知道该如何答复你吧我也在幻想再十年之后的我会变成什么样现在觉得自己不好的地方到他那里变好了吗现在继续坚持的东西他还在坚持吗人们往往在有困惑的时候习惯向长者提问但是我希望现在的我能够慢慢地学会回望看看过去的自己看看一路走过来的自己有哪些丢失掉了去把它捡起来继续带着它成长要让以前自己的期望变成现实感谢你一直以来的坚持还有你的一腔热血现在的我还有未来的你还是一样对梦想充斥着向往还是一样对生活充满了倔强你好未来的王云现在的你是不是在做着自己喜欢的事是不是成为了自己想成为的人呢是不是在为自己的梦想而奋斗呢虽然我迫不及待地想知道问题的答案但是我想不管怎么样你都应该成为一个成熟而懂事的大人了应该能有很多被人认可的作品不管是影视还是音乐
都希望你能闯出属于自己的一片天地，努力做一个强大的人。不过这些都是后话，未来的你需要现在的我不懈努力才能活成自己喜欢的样子，所以你放心，为了让以后的你成为自己想成为的人，我们每天都在努力。你好，小袁，很高兴没有辜负你和大家的期盼。我现在在一直做着喜欢的事情，也依旧在为梦想不断奋斗。过去的这些年，我开始了创作音乐，我把成长的分秒写进词，把对生活的感知谱成曲。成长的分秒定格在幼时的江风，定格在放肆的轻狂，定格在落下的流星。生活的感知里有我对自我的构建，有对世界的秩序，也有对远方的探知。我也尝试了不同的角色，在他们的身上体验到了你我都未能完满经历的人生。小袁，十年是一个不长不短的时间，它让你变成我，也让我还是我。创作的时候，我总会想起你对舞台最初的向往，我不敢辜负，也不曾遗忘。闯荡天地的旅途确实不是一帆风顺，幸运的是，支持你的人始终会给你力量。此时此刻，我和你一起站在十年的渡口上，我想我们应该好好的说一声感谢，谢谢大家，是因为你们才让我们的梦想闪闪发光。小袁，大人的世界比你想象中的复杂，却也精彩，但我会继续带着你的赤诚和善良前往。和过去的自己做了约定，要一起继续坚持下去，而未来的我又会是什么样子呢？脚踏实地，拼尽全力，直面挫折。以前一直对自己说，遇到自己喜欢的事就要赶紧去做，就算遇到阻碍也要奋斗。那么我以小孩的身份厚着脸皮给未来的我再说点废话，昨天和今天的辛苦付出到明天一定会变成蜜糖。那么现在的你品尝到蜜糖的甜美了吗？有因为自满而松懈吗？你的成长不负大家的期待了吗？未来的易烊千玺，我会向你保证，我会做好现在的每一步，所以也希望你继续兴致盎然地与世界交手，一直走在看暖鲜花的路上吧。你好吗，千玺？一晃眼已经2023年了，没想到吧，成为公众人物的第十年，你还是那么不习惯站在人群中央做那个众人视线的焦点。你也一定想不到之后的爬坡路会比你想象中来得更崎岖，更精彩，也更过瘾。我也还是会保持那个偶尔回头看一看的习惯，因为我怕埋头探路的过程里一个不留神就被磨蚀成一个精致而素朽的模子。但好在我们还是一样敏感，一样容易害羞，一样充满激情，一样拥有向内生长的生命力，也同样还有这么多陪我们一起经历的人，是幸福也是幸运。那么借着这次难得的见面，再一次和自己做个约定吧，未来的我会是什么样子呢？还会为了热爱的事情付出全力和耐心吗？有认真回应每一份爱吗？会继续拥有坚定的内核吗？最重要的是一个善良坦荡的大人吗？此刻的我仍然还有很长的路要走，但时间会把易烊千玺带到更开阔的远方，到那个时候我们再续。
金色的梦想，也曾跌跌撞撞，微笑着坚强，会害怕孤单，会用力仰望，千万种目光筑成围墙，追梦的苦涩来不及仔细品尝，每一站都有我炽热眼眶，还是一样一样倔强，就算伤痕都无法被遗忘，越是彷徨越相信光，回忆曾经年少的模样，痛也无法阻挡，还是一样一样滚烫，那些渴望胸口依然流淌，拨开天空逆风飞翔，拥抱每一次远航，我会将我去想去的地方。
这就是一个秘密，就藏在我的心底上呼吸，不需要刻意。当我迷失阴雨，它会照亮我前行，告诉我点燃火的是自己，教会我燃烧汗水去代替泪的痕迹。火苗燃起在淡然苏醒，别轻易说了放弃，尽管暂时不光明，我仍然坚挺双臂。您好，今天是8月6号，星期日，农历6月20。下面为您介绍本台即将上演的节目。接下来为您带来男声独唱《大花轿》，第1到11秒葫芦丝独奏，第24秒男声独唱，1分27秒舞蹈演员们将登台为您献上起舞表演，1分41秒歌曲特别串烧演绎。大约在2分53秒将进行歌曲表演的最高潮。此次预告如果有不准确的地方，还请以现场表演为准。好的，观众朋友们，节目就为您介绍到这儿了，欢迎您到时收看。
道歌声的小河河，春天里那个百花鲜，薄荷的妹妹也把手牵，六道山顶我走一遍啊，看到南山的红不见。我嘴里的笑的是呦呦呦，我心里的美的是啷个哩个啷，妹妹都不说话只跟着我的笑啊，我只来特等我的大花轿。我嘴里的笑的是呦呦呦，我心里的美的是啷个哩个啷，妹妹的不说话只跟着我的笑啊，我只来特等我来抱一抱，抱一抱那个抱一抱，抱着那个月亮就笑弯了腰，抱一抱那个抱一抱，抱着那个妹妹我，抱着妹妹我笑我笑。承认你只是泄愤，看我眼神都真诚，其实一直早已处理了肉身，这是属于你的火热，打的打的谁的，这里行走的灵魂，当每一个夜幕降临，晚霞也要盛装为自由化身，一下你不要往西往东往左往后往右，旁人都红尘是我高深，我只是一只猫，伪装成一个人。妹妹她不说话，只跟着我的笑啊，我只来特等我的大花轿。我嘴里的笑的是呦呦呦，我心里的美的是啷个哩个啷。妹妹她不说话，只跟着我的笑啊。他对我来抱一抱，喜欢刚才他们三个的舞台吗？我觉得声音还不够洪亮，大家喜欢吗？今天晚上我想还会有更多的惊喜带给大家。十年不过是一首歌的时间，不知道今天晚上哪一首歌唱出了你的心声呢？也就像我们的好朋友百事可乐，也用十年的时间见证和陪伴年轻人奔向音乐，热爱全开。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要给三位一点时间来准备接下来的舞台了。在十年的时间当中，他们有太多太多脍炙人口的歌曲，当然他们还有很多经典的舞蹈，大家喜欢吗？哎，那我要问问你们了，大家会跳吗？真的会吗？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进行考试了。今天我们的舞团为大家准备了 TFBOYS 的经典歌曲的舞蹈串烧，接下来的时间让我们全场一起舞动起来。着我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右手左手慢动作重播，这首歌给你快乐，你有没有爱上我？跟着我鼻眼睛动一动耳朵，耍快耍帅换不停风格，青春有太多未知的猜测，成长的烦恼算什么？画中魔法的城堡。
的眼前，不用表演，想笑就笑吧，有时没底线，在女生面前留点颜面。真心话太冒险，反正缺点有点露脸，你都看见。高兴就往那瘦，翻脸就往那勾，但有你懂我，这一点就足够。我只想给你给你宠爱，这算不算不算爱？我还搞不明白。快乐的事想跟你分享，难过想给你肩膀，第一次为一个人紧张。我好想对你对你宠爱，才短短几个礼拜，心情坏因为你不在。有一道光暖暖的洒下来，忍不住的小期待，我们好好珍惜，好好感受趁现在的时光，还能无所顾忌的让。也许童话里的情节是大人们说的话，却能让我安睡到天亮。一个一个梦飞出了天窗，一次一次想穿梭旧时光，踏上初心停张开了翅膀，飞到任何想要去的地方。一个一个梦写在日记上，一点一点靠近诺贝尔奖，只要你敢想，就算没到达理想，至少有谢谢，再次把你们的掌声和热情送给我们的舞团，谢谢你们，谢谢。接下来呢，要为大家带来的是一首甜蜜爆表的歌曲，这首歌我相信会唱出大家十年的心声，让我们有请 TFBOYS 为大家带来《和你在一起》。在无聊，在平庸都可以。哇哦哇哦。
唉声叹气，想象世界大声的炫耀，春风得意。我相信一笔一点点占据，我要成为你生命中不可替代的唯一。我总在呼吸你每个笑意，想要更靠近，为你的心意制造几千年的回响吗？可是每秒回忆停留到老去，慢慢想起。如果你想进入星星，我不该冲走你的楼梯。我们一起飞越天际，就把你胸踩在脚底。关系如此亲密，和你在一起是心中无与伦比，短时日子都会发光，和你在一起再无聊再平庸都可以。哇哦哇哦哇哦，和你一起。哇哦哇哦哇哦，绝对默契。哇哦哇哦哇哦，和你一起。哇哦哇哦哇哦，全场的朋友一起来，come on。哇哦哇哦哇哦，和你一起。哇哦哇哦哇哦，绝对默契。哇哦哇哦哇哦，和你一起。哇哦哇哦哇哦，不可思议。我用所有运气交换着一次相遇，自己叛逆越来越去爱你，从喜欢到告白，一路全是惊喜，很想好好和你在一起。关系如此亲密，和你在一起是心中无与伦比的事，日子都会发光，和你在一起再无聊再平庸都可以。关系如此亲密，和你在一起是心中无与伦比的事，日子都会发光，和你在一起再无聊再平庸都可以。哇哦哇哦，和你一起。哇哦哇哦哇哦，绝对默契。哇哦哇哦哇哦，和你一起。哇哦哇哦哇哦，不可思议。举起来啊，想和你寻找蓝色蒲公英，像偶像剧的剧情，再大部分的场景，凌晨漂泊大雨做风光的事情，也许已经不流行创意，也没多新意，可我的这颗真心。Oh girl， 我怎么也没有表白，能接受几句虚白，还可以牵着手看。去运行轨道的星星，我的骄傲遇见你的自信，瞬间垮掉，失去了我自己。像偶像剧的剧情，在等部分的场景，迎着漂泊大雨做疯狂的事情，也许已经不流行创意，也没多新颖，可我的这颗真心。人要怎么样的表白，能接受几率失败，还可以牵着手看海。 Ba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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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irl， 你有没有一样的感受？
不得晚安，舍不得让你走。Baby baby baby girl， 聪明的我竟在你面前智商不够。让你了解普通的话题，都是那么有趣的事情。是你犹如天使的降临，融化了我的心，就像来自你。放下我已经不知不觉的，不能没有你。Hey ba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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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irl， 你有没有一样的感受？ Hey ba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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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irl， 答案肯定的话别害羞。心的虚构，舍不得晚安，舍不得让你走。每当困意来袭的时候，舍不得晚安，我怕我会难受。Baby baby baby girl， 你有没有一样的感受？ Ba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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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by， No baby 别拒绝， No no no。 Ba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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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by，喜欢你的表白你们收到了吗？我们有请三位来到我的身边，我相信今天晚上大家都在回忆这十年，三位一起来回忆一下十年前吧。我相信你们都还记得，当时还是小小的少年，怀着所有的好奇，看着眼前充满着欢呼的新的世界。那么今天的这一幕，我相信在你们的脑海当中也想象过无数次。那么你们三位会如何去概括和回忆你们的十年？小凯，我觉得这个十年又宏大又非常美丽，也非常感谢曾经那个做梦的自己，也要感谢你们筑梦帮我们筑梦的你们。这十年我觉得是坚持的力量才让我无比的笃定。这十年让我更加明白珍贵二字，付出是珍贵的，得到是珍贵的，梦想也是珍贵的，还有你们大家对我们来说都是最最珍贵的。我觉得是长久，因为这些年我们三个从少年孤独到现在青年，一直陪伴我们成长的是你们，是大家。说得好，这是宏大而又美丽的十年，这也是珍贵的十年，更是长久的十年。今天晚上在唱这些歌的时候，有太多太多的歌词都是大家共同的青春记忆。那么我很好奇，大家想知道他们三个的心目当中最喜欢的一句歌词是什么吗？想知道吗？好，那三位要调动一下你们的组合的曲库了。小凯，你最喜欢的是哪一句歌词？我最喜欢的歌词是请用力去看，去触碰，去感慨，不逃避这青春的色彩，不担心会错会伤悲会失败，青春不怕一切等待。我觉得这句歌词其实就描写了很多人想象中青春的模样吧，就是那种一往无前一腔热血的劲头。但是我也觉得不要去局限于一种，大家在各个人生的各个阶段上都要活在当下，然后都要不留遗憾，都要好好的去生活，活在当下。那接下来王源呢，你最喜欢的是哪一句歌词？我最喜欢的是你却不讲你的愿望，怕增添我肩上重量。对，因为我知道所有你们大家的付出和真心很多时候是无条件的，但对我们也是极尽包容，但现在我们都已经比十年前成长了，所以也希望能够为你们实现愿望。谢谢你们所有人无条件的爱和包容。千玺呢？我就喜欢我们新歌《明天见》里面有一句，闪烁的记忆像星星陪我们去未来。
这首歌我们今天也会带来首唱，然后这首歌也是描述了我们对于未来美好的向往，所以大家也能希望大家能够去仔细的听里面的意义。原来千玺最喜欢的是新歌的歌词是吧？那今天晚上我们也共同期待一下。现在呢我们要给舞台一点准备的时间，其实这十年来大家经历了太多太多精彩难忘的舞台。我特别想问问你们三位最难忘的一次是哪一次的舞台？小凯。对我来说我觉得是在2015年吧，我们当时在北京第一次开属于我们的演唱会。对，那次演唱会真的非常的期待，因为是从小就没想过能够我们三个能够在属于自己的舞台上去唱给大家听，同时也非常紧张。我觉得那种心情包括那天场上发生的一切都是非常难忘的。那是2周年的舞台对不对？对对 对, 对。在北京我问问现场有当时去过的朋友吗？这么多。那我们再来问问王源，你最印象深刻的是哪一次的舞台？对我来说印象最深刻的是7周年的舞台。对，因为时隔三年，在这个三年里面啊，我常常回想，因为确实因为一些原因，在三年里面我们没能聚会，没能跟大家一起有一个属于我们的8周年、9周年的舞台，所以这个舞台对于我来说非常难忘，也常常会回想。8周年有，有吗？啊，有8周年有，有有。7周年的舞台是线上，对不对？线上。所以不管是什么样的形式，大家都始终和 TFBOYS 在一起，对吗？那千玺最难忘的是哪一次的舞台呢？我最难忘的是我们的第一张 EP 刚出的时候，然后在重庆的一个商场里面，是第一次真的 TFBOYS 跟大家见面。对，在一个商场里面的签售会，那个是我印象最强烈、最深刻的一次。那是最深刻的印象。我问问现场吧，有当时在商场里的朋友吗？第一次的签售会，有吗？真的有，欢迎你们赶赴这场十年之约。那么接下来我们有请三位来走上今晚最璀璨的舞台，来准备接下来的节目。我相信大家都还记得你们对 TFBOYS 的第一次告白，也会记得他们的第一次舞台。那么接下来呢，就让我们把舞台交给他们，一起来欣赏第一次告白，有请他们。
着心情努力不去想，在这一刻突然间好期待。没想过离开后会说些什么，想回头不甘心又一次沉默，没有转身的理由，放空心情去追求这一颗紧拉着我的手。第一次告白，不在乎结局是好坏，我想要把你宠坏，给你遥远的未来。请不要走开，请用力去看，去触碰，去感慨，不逃避这青春的色彩，不担心会错会伤悲会失败，青春不怕一切等待。微微看你走过来，微微不想再等待第一次的告白，只求伤心关怀，不要玻璃不睬，不要多做意外，请你留不来，在这个时代不必去害怕，青春多精彩，是心动的节拍。第一次告白，不在乎结局是好坏，我想要把你宠坏，给你遥远的未来。请不要走开，请用力去看，去触碰，去感慨，不逃避这青春的色彩，不担心会错会伤悲会失败，青春不怕一切等待。趁现在的时光，爱的无所顾忌的让，也许童话里的情节是大人们说的话，却能让我安睡到天亮。只要有梦想，有梦敢去闯，这世界一场漂亮的仗，一路不造假，我只想来闯，能不能把我没法一放。趁现在的时光，爱的无所顾忌的人，也许童话里的情节是大人们说的谎，却能让我安睡到天亮。我们好好珍惜，好好感受。
做不起的让，也许童话里的情节是大人们说的话，却能让我安睡到天亮。陌生的泥土是我们的时光，过往的夏夜是我们的时光，青春的回忆我想问问现场的朋友们，这是谁十年的青春时光呢？十年很短，仿佛初见 TFBOYS 就在昨天。十年也很长，走了多远才走到了今天。我相信今天台上台下以及线上的每一个你都是守约的人，我们共同来奔赴这场十年的约定，这场青春的约定。人生当中能有几个十年？回望你的十年，有什么样的回忆和故事呢？在十年之前，你结识的朋友，如今已经成为挚友了吧？今天在现场有多少和朋友一起来看演唱会呢？挥挥你们的手。我相信在线上还有很多，所以我建议你们给旁边的朋友一个大大的拥抱，好不好？致敬你们十年的友谊和青春。十年之前，很多人还是小小少年，很多人说从当初的小学生已经成为了现在的大学生，不知道你们如愿进入到自己憧憬的校园了吗？十年前你们的梦想实现了吗？十年前你们想象的未来是如今你们正在经历的现在吗？十年前你们是否会想到自己未来要变成更好的自己呢？你们做到了吗？十年真的会改变很多的人和事，但是我知道你们对于 TFBOYS 的爱从未改变，对不对？愿你一直努力生长，一直被爱，一直过得很好，不会辜负这十年。所以今天在现场，我建议大家把你们最热情的掌声和欢呼声送给这十年坚守的自己，送给你们自己。接下来作为十年的奖励，让我们共同来开启三封被时光封存的信件。你好，我是来自2017的王俊凯，感谢时光让我能跟你说话。这会儿正在录节目，不知道你正在做什么呢？不知道27岁的你有没有更帅？1.8米有了吗？给个准信儿呗。即将成年的我想对你说几句话，工作要不骄不躁，保持初心，生活方面少熬夜，多陪家人朋友，多跟他们聚一聚，差不多就是这样了，期待回信。十年后的王源，你好，现在你要不要打开相册看看17岁的自己，再继续读下去呢？不知道你是否还记得，十年前你就找到了自己真正喜欢的事。在这十年里，你一定都完成了你年少的梦想了吧？是否唱着最爱的歌，做着最爱的事呢？未来很长，唯有我的努力能让我变成期许中的你，共同期待吧。27岁的易烊千玺先生，你好。一晃十年，恭喜你从少年班毕业，成为一个得体、温柔、有理的大人，同时那个时候的你也成为实力演员，什么乐器弹唱你都耍得有模有样，各种音乐都能够很好的驾驭。你还应该去过世界各地，和你的兄弟们一起留下很厉害的痕迹，并一直为你自己爱你的人和你爱的人感受幸福而努力，这一点请深信不疑。
来自17岁的 Jackson E。大家喜欢这十年前他们写给自己的信吗？他们做到了吗？接下来就让我们共同来欣赏一首非常温暖的歌曲，是他们七周年发布的歌曲《灯火》，一起来听。One, two, three.
加油加油 One, two, three, amigo Four, five, six 小宇宙 go, go, go 加油我和朋友 Go, go, go 青春绝不停留一起战斗在最勇敢的时候多厉害，用对才精彩。骄傲的拇指会为你竖起来，多么神奇，一路有你，闪光的梦想淋着你。小宇宙 go go go， 加油！加油我的朋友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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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青春绝不停留一起战斗在最勇敢的时候加油我的朋友 oh, oh.
走在风中，今天阳光突然好温柔，天的温柔，地的温柔，像你抱着我，然后发现你的改变，孤单的今后，如果冷，该怎么度过？天边风光，身边的我都不在你眼中，你的眼中藏着什么，我从来都不懂。没有关系，你的世界就让你拥有，不打扰是我的温柔。不知道，不明了，不想要，为什么我的心明明是想靠近，却孤单到黎明。不知道，不明了，不想要，为什么我的心那爱情的绮丽总是在孤单里，再把我的最好的爱给你。不知不觉，不情不愿，又到巷子口，我没有哭也没有笑，因为这是梦。没有预兆，没有理由，你真的有说过，如果有就让你自由。一起来感受这个属于我们最温柔的盛夏，最温柔的夜晚。想要为什么？不明了，不想要为什么？我的心明明是想靠近，却孤单到黎明。不知道，不明了，不想要为什么？我的心那爱情的绮丽总是在孤单里，再把我的巷子口，我没有哭也没有笑，因为这是梦。没有预兆，没有理由，你真的有说过，如果有就让你自由。奔赴这一场流萤，
心，我只要与你喜欢你，像夏夜星星，高悬的光和影，也轻声细语。不知道的是怎么让你不受伤，越心向远方越渴望流浪，我不知道的是怎么让你不失望，越无法抵挡越无处安放，我知道你爱我，那就让我卸下伪装，也不忘年少轻狂一场，因为遇见你，一切就注定，与你一起牵手往前进，每天值得回忆。
这十年来做过的事，仍然未忘悔兼傲慢。那时候你所相信的事，没有听同摇摆，对着无缘分已足以成就，也还算不赖吗？旅途上你增添了经历，又有有年够消失吗？软弱吗？你成事了不会失害格调吧？当初坚持还太慢，都风不会磨断了吧？老练吗？你前面变得重但变成步步甜，怕心思会累吗？快乐吗？你还是记得你跟我约定吗？句句几场成败里，应该不知难过了吧？快乐吗？你忘掉理想，只能于生活吗？别太自由，十年后只想快乐吗？刚才的歌曲好听吗？亲爱的朋友们，这里是由劲爽好喝热爱全开的百事可乐独家冠名播出的 TFBOYS 十年之约演唱会。本次的演唱会由30年销量领先的南孚电池
赞助播出。那今天晚上听了这么多的歌曲，你们最喜欢的是哪一首呢？每个人都有不同的答案，但是我相信有一首歌你们都会很想看到舞台的呈现。昨天晚上你们有没有反复的听这首新歌呢？这首歌曲的名字叫什么？大声的告诉我。是啊，今天站在这个舞台上真的非常的感慨，你们的欢呼声，你们的掌声回荡在这十年之约的天空。这十年你们的欢笑，十年的泪水，十年的陪伴，十年的成长，十年的艰辛，十年的征程，十年的不离不弃，十年的朝朝夕夕，这十年你们都在，对吗？如果说天空有星辰相伴，那么他们就有你们相伴。爱就是这样的灿烂，就是这样的永恒，这样的充满力量。我相信你们每一个人都在他们的心中，而他们也始终在你们的心里。今天晚上你们的欢呼声和他们的歌声成为了整个宇宙最美的对白。一个拥抱十年之久，一个约定十年之顺。十年当中会有很多很多的生长，但是时光的年轮会被爱紧紧地包围，越来越近。就像今天他们三个站在舞台之上的时候，你们感受到爱了吗？这是彼此十年的坚守，这就是青春，是爱，是永恒不变的爱。今天当他们三个站在舞台上的时候，很多人说他们站在那里就是我的整个青春了。问问现场的朋友们，是谁的青春？TFBOYS 这个你们热爱了十年的名字，他们站在光里也成为了照亮无数人的光。而他们三个用自己的努力坚守，把这个名字变得越来越完整和强大，也让无数人的青春变得值得。热爱他们，你们觉得值得吗？那未来你们还会继续用爱照亮他们的明天吗？今天晚上我想，无论你坐在哪里，坐在前面，坐在后面，或者是高处的看台之上，还有我们的场馆外面，还有线上在世界的任何一个角落， TFBOYS 都能够看得见你们每一个人。他们会用心看见，会铭记每一份爱。明天见是祝福，是万水千山，是千言万语。是的，就如同你们此刻呼唤他们的名字，我相信大家也会懂得，明天见是生命当中的一种注定，是爱的无限延伸。明天总是那样的让我们充满期待，而明天也一定会更加的美好。接下来我要有请我们现场所有的朋友们大声地喊出这首歌的名字，三二一。那么一会儿呢，在他们唱到明天见的时候，你们可以像刚才那样大声地喊出来吗？准备好了吗？让我们用最大的热情有请他们带来这首新歌，明天见。这一封告白，从过去到未来，没期限也不迟疑，想约你往前走，和你一路在人海学着飞，流过泪跑过泪追过雨天，是彼此的少年，
Because of you 我让蝴蝶孤独像礼物留在爱里学会了哭付出从不寂寞因为有你会懂星空多美时光要怎么标记每一个我和你曾重叠过的每一刻伸手的心像星星对我们去未来踏上有怀有期有预有情笃定的旅行无论多远我都大声唱你呼喊不管要去哪里天界非常开心啊！今天是我们首唱我们这一首单曲，里面每一个字都是我们对明天、对未来的向往，希望你们都能够喜欢。在这首歌里呢，也包含了我们对大家的祝福。明天是一个充满希望的词，我们希望把那些没有实现的心愿都寄托在明天，希望每一个明天都能够如你们所愿，每个明天都有美好发生。从好久不见到今天盛大的见面再到明天见这首歌承载了我们对未来的美好的期许和祝愿希望大家能够喜欢也希望我们能在未来美好的相见白云是蓝天
生在风的风中，青春是走成奔跑的我们，不要担心受伤，勇敢的朝梦想闯一闯。还记得晚自习下课，下课的线不会手拉着，经过的同学大家都笑着，因为发现身旁的我都还停留着。Oh, oh, 被定了， oh, oh, 你笑了。Oh, oh,尴尬了，你的脸红了。来一起。风下的秋千，剩下的暗恋，我们说过要永远在对方身边。走廊的光线，剪影的笑脸，即将是从前。毕业的那天，剩下的时间，能不能别轻易双线这首暂停童年。窗里是窗外渐渐倒数的钟声，考卷的分数是往上爬的树头，我画在你手掌上的蝴蝶飞走了吗？白云衬蓝天，站在风的风筝，青春是操场奔跑的我们，不要担心受伤，勇敢的朝梦想闯一闯。还记得我在等你下课，下错一个线，你用手拉着，经过的同学大家都笑着，因为发现身上的我都还停留着。被定了，你笑了，尴尬了，你的脸红了。你们会唱吗？风下的秋千，剩下的暗恋，我们说过要永远在对方身边。走廊的光线，剪影的笑脸，即将是从前。毕业的那天，剩下的时间，能不能别轻易就说了再见？快门按下了双键，这首暂停童年。想起第一次那个
算黑夜太漫长，风景全被遮挡，抬头就有一片星光。旋转着故事里的风车，谁总任性地说有太多困惑，老地方依旧安然无恙，依旧人来人往，像从前一样。我怎么变这样，变得这样倔强，每一步的地方，每一站都不会忘，不太少远远的光落在我的肩膀，想起第一次那个模样。我怎么变这样，变得这样疯狂，用这灿烂时光绽放不一样的光，就算黑夜再漫长，风景全被遮挡，抬头就有一片星光。今天一次一次告别过往，也在一步一步实现愿望，我要让全世界记住我的模样。全被遮挡，抬头就有一片星光。我怎么会变成这谢谢。刚才你们都跟着我们唱了吗？好，感谢大家陪我们一块儿来合唱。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呢？就是我们有很多非常重要的回忆，都是发生在夏天。这是我们一起度过的第十个夏天了，所以一帧帧一幕幕其实都牢牢地记在了心里。对我来说，夏天有很多美好的画面都是由你们赋予的，在剩下的时间里面，我们成长了一点一点又一点，一年一年变得越来越强大。感谢你们让每一个夏天都那么的特别，我会和你们一起守护每个夏天属于我们的每一个回忆。一点一滴，十年一梦，希望大家每次听到这首歌的时候都能够共同想起走过的那一个盛夏。下面这首歌相信大家一定也非常熟悉，其实这首歌已经是我们三个非常久的一首歌了，上次唱我记得应该是在3年前了。今天对今天又来到西安再度唱这首歌，也希望大家能够跟我们一块儿来把这首歌给唱出来。下面一首歌叫做《大梦想家》，感谢在这十年里面有每一个你们陪我们把梦做得越来越圆满，感谢。
今天的大梦想家是专门为十周年特地改编的一版，是为了献给今天的你们，希望你们接受我们这一份礼物。总要回家，被淋湿的鞋晒干再出发，轻松的步伐带你途成双，力量无限放大。我们被小事打扰，为心事烦恼，谷歌和时间赛跑，未来的最佳男主角全没准备好，带着光和我飞翔，跟上风的速度在耳边呼啸远方。所有人，一个一个梦飞出了天窗，一次一次想穿梭旧时光，插上竹蜻蜓张开了翅膀，飞到任何想要去的地方。一个一个梦写在日记上，一点一点靠近诺贝尔奖，只要你敢想，就算没到达理想，至少永恒。三位感受一下我们现场有多么的热烈好吗？
尽情的呼喊吧。我想问问现场的朋友们，在这十年的时间当中，当你感到迷茫的时候，是什么让你们看到了方向？这十年当中，当你遇到挫折的时候，是什么给了你力量？这十年当中，当你觉得孤独的时候，是什么让你感到温暖？是的，我相信他们三个站在这里就是你们的青春，是你们的回忆。那么在我们现场的气氛越来越热烈的同时，接下来我们即将迎来我们今晚十周年的仪式环节了。我想问问现场的朋友们，你们准备好了吗？来，我们有请三位回头看一看，我们现在的舞台上出现了一个非常漂亮的十周年的蛋糕。那我们有请工作人员把蛋糕推到我们的台前。这个蛋糕是送给 TFBOYS 的礼物，也是送给每一位粉丝朋友的礼物。你们能够看得清楚吗？今天晚上呢，我们的仪式环节要邀请我们在场所有的朋友们共同参与。那蜡烛呢非常的特别，就在你们每一个人的手中。没关系，三个人的合力托举，这就是十周年的力量。我们给蛋糕一些力量好吗？好，那我们现场的朋友们，蜡烛呢就是你们手中的我们的闪光灯，请你们每一个人亮起你们手机的闪光灯好吗？我看到我们现场现在已经每个人都准备好了是吗？青春总会有跌倒的时刻，但是没关系，蛋糕也可以爬起来。三个人，你们看，对，青春就是这样一点一点拼凑起来的。青春总会有一些不完美，就像我们下面要带给大家的这首歌，叫做《不完美小孩》。原来这一切，感谢大家把。在十年时间里陪伴不完美的我们一点点成长，一点点把梦做得更圆满。是的，我相信这一切都是在为接下来的歌曲在做铺垫。没有，故意的，我们故意的。当然了，这也是环节。对的，故意的、就是要给你们一个惊喜。对，真正的蛋糕、我觉得三位要不要一起来托举一下蛋糕 好吗？你看，这是我们一个完全没有想到的环节，他们三个一点一点地拼凑起他们十年的记忆。那我们现场的朋友们，再次亮起你们手机的闪光灯好吗？好，我们现场所有的朋友们，在倒计时之后，我们来模拟一下吹蜡烛的动作好吗？三个数的倒计时之后，我们一起喊出 TFBOYS 十周年快乐。来，我们先来模拟一遍，三二一，熄灭你们的闪光灯，灭蜡烛。好，你们太聪明了，所以我相信优秀的人是会互相吸引的。那接下来的时刻，你们三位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准备好了。现在的心跳是无限加速当中啊。那我们现场所有的朋友们，再次亮起你们手中的闪光灯，亮起你们的每一支蜡烛。好，
那么让我们全场一起倒计时，他们来吹灭蜡烛好吗？也让我们共同喊出那句最真诚的祝福，来，三二一 TFBOYS 十周年快乐，熄灭你们的蜡烛，谢谢，谢谢大家十年的陪伴，也祝福 TFBOYS， 谢谢每一位四叶草的支持。我相信此时此刻三位都有很多的感慨，来，我们到台侧再来聊一聊吧。这边的朋友，今天站在这十年之约的舞台之上，我相信三位的心中都有很多想要对支持和热爱你们的粉丝们说的话，小凯，你想说什么？这是我们一起共同走过的十年，所以感谢有你们陪我们一块儿去走完这段路。这十年里的每一天，因为有你们，所以变得特别。也希望你们的未来的每一天都是特别的，金光闪闪的日子。千玺，这十年来有很多时刻都是不需要言语能够表达的，就像我们之间都懂得的那种默契一样。这是彼此之间的默契，就像当初给自己写一封信一样。那么如果给未来发送一句留言的话，你们会想说什么呢？小凯，希望未来的我能够继续保持这份倔强还有向往，在回望来时的路上能够不辜负自己的一腔热血。希望未来的我依旧是快乐的、自由的，依然走在自己热爱的道路上面。还是不管走了多远都不要忘记回头的路，希望我们都可以是善良坦荡的大人。我们相信未来一定会更加的美好。我们有请三位也来准备接下来的舞台，那就像他们三位刚刚拼凑起蛋糕一样，我想今天也是让他们在回忆这十年的经历，拼凑起你们的整个青春。也就像刚才王源所说的那样，这就是不完美小孩。这也是这一次微博网友投票选出的今晚最想听到的歌曲。接下来就让我们共同来聆听这首《不完美小孩》，有请他们。全世界在等我飞更高，但我必须像个完美的小孩，
全世界在催着我长大，你却总能捧我在手掌，为我就到未知的那些风做个完美的小孩，满足所有人的期待，你却不讲你的愿望，怕苍天我肩上重量。我不完美的梦你陪着我想，不完美的勇气你说更勇敢，不完美的泪你笑着擦干，不完美的歌你都会唱，我不完美心事你全放在心上，这不完美的我你总当作宝贝，你给我的爱也许不完美但却最美。谢谢大家。这首歌呢让我想起来我们在10年前的时候表演这首歌，还非常的稚嫩，但是大家还是发自内心地为我们鼓掌，非常感谢大家的鼓励，再次谢谢你们。10年的时间，不完美小孩和大家一起成长。我不知道我们的成长是否算是一张完美的答卷，但今天看到大家的欢笑和泪水，我觉得不管完不完美都是有意义的。在未来的时间里，我们还要续写人生的答卷，我们不会放弃自己的梦想，也会继续努力，希望大家都能继续感受到我们传递的幸福和快乐。我们是在大家的目光下关注着长大的，10年里我们有过多少不完美的瞬间，就有多少次被偏爱的时刻，你们包容了我们的不完美，也给了我们最美的爱。10年前的我们没有想到会有机会站上这么大的舞台，收获这么多的喜爱。10年后的今天，当我们站在舞台上看着台下的大家，想说的就只有感谢，谢谢大家。是走到这一天，要奔向各自的世界，没人能取代记忆中的你和那段青春岁月。曾携手并肩，用汗和泪写下永远，那欢笑荣耀换一句誓言，夜夜在梦里相约，放心
去飞，勇敢地去追，追一切我们未完成的梦。放心去飞，勇敢地挥别，说好了这一次不掉眼去追，放心去飞，说好了这一次不掉眼泪。擦干你们的眼泪吧，今天晚上我们听到了那么多好听的歌曲，你们还想听哪一首呢？你们会唱哪一首呢？每一首是吗？都可以吗？我随便要，现在随机考大家了，都可以是吗？真的可以？那萤火大家会唱吗？来，三二一，一起合唱。好，那爱出发大家会唱吗？哇哦，来，三二一，快乐环岛呢会唱吗？来，你们的歌声要整齐一点啊，快乐环岛，三二一。小精灵会唱吗？来，小精灵，三二一，全场合唱。好，那我再考最后一首，《最好的那年》，大家会唱吗？
来，三二一，我们全场合唱《最好的那年》。唱得太好听了，再唱一首《宠爱》怎么样？表达一下你们的心情。来，三二一，《宠爱》全场大合唱。我听到了，这是今天我们现场最美的青春的合唱。我相信在最好的十年当中会记住你们每一张微笑的脸，而最好的十年有最好的你们，让我们相约在最好的明天相见。在你
化作小星星，海洋里放光明，闪不闪烁都是你今天给我的消息。思念化作绵羊群，钻进羊肠小径，告诉我不安的心全部都可以暂停。我想你，想着你，想得好像这样住进你，连着你，你奇迹一般的生命。我爱你，爱着你，爱到爱这样的自己，因为你灵魂拥抱活着的内心。Baby, 爱不用太礼貌，用自信来。
追，花开总会有枯萎，但信仰不会后悔，但是日日夜夜的守卫，我可以为你平凡。 Listen to my heart, show me love, baby, 我心动的讯号你能否感受到。 Love, love, my love, baby,Listen to my heart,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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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你快乐是我对你唯一承诺。 Listen to my heart, heart, my love, baby, 想牵着你的手一起守候。十天来给我们的爱，也要感谢这几天炎热天气中所有为这次辛苦工作的人们，谢谢所有的粉丝朋友，谢谢，今晚真的非常开心，谢谢，很开心今天和大家一起度过了这个难忘的夜晚，大家辛苦了，感谢时代峰峻和我们一路同行，也要感谢西安所有保障这次活动顺利进行的工作人员，感谢所有粉丝十年的支持和爱，希望散场的时候大家能够有序离场，平安顺利的回家，再次感谢，希望大家都能够记住今晚，记住这个夏天里最璀璨的回忆，我们这十年从籍籍无名的三个少年到如今能够追逐自己热爱的大人，这一路的蜕变要感谢的人和事儿实在太多太多，谢谢时代峰峻，谢谢所有为我们付出过的台前幕后的所有的工作人员，还有这次西安当地的工作人员，以及我们最感谢的大家，再次谢谢大家，大家晚安，拜拜。